连你连舅外虽曾放言不再结婚，却闪婚香港音乐才女。提到陈辉宏这个名字，可能很多人并不熟悉，他是前香港商业电台 DJ， 前亚洲电视艺员，是中国香港 EMI 唱片公司亚太区新媒体副总裁兼金牌大风香港区艺人部总经理。陈辉宏其实曾经和林忆莲有过一段恋情。1984年，陈辉宏和林忆莲两人在电台做 DJ， 两人日久生情走到一起。不过这段恋情仅维持了6个月，就以分手告终了。这之后两人各自组建了自己的家庭，林忆莲则是介入李宗盛的婚姻。李宗盛顶住巨大压力和当时的妻子离婚，和林忆莲奉子成婚，诞下女儿李喜儿。不过这段婚姻并没有维持到最后，林忆莲和李宗盛在2004年结束了两人的婚姻关系，当时女儿才5岁。2005年在朋友的助力下，林忆莲和陈辉宏爱火重燃，被拍到十指相扣的照片，两个人也大方地承认了这段感情。复合后的两人还前往日本北海道旅行，度过浪漫假期。但在一年后，这对情侣又因为性格不合而再次分手。再次复合却在一年后又迅速分手。当问及陈辉宏原因时，他默认和林忆莲的性格强势有关，不过他表示两人是在理智的情况下一起商量好的。又传林忆莲的女儿李喜儿不喜欢陈辉宏，才会导致这对眷侣分手的。但陈辉宏回复媒体的话是，完全不关小朋友事。问及这段感情是否还有挽回的余地，他表示我试过，要改变可能要再等20年，我真的觉得好可惜，可能他想一个人自由。另一边，林忆莲则一直回避不谈此事。曾经两人交往期间还有林忆莲怀孕的传闻，但被记者问及时，陈辉宏表示根本没有怀孕。当时陈辉宏还放话不会再结婚，自己已经不相信结婚了。可是和林忆莲分手不久后，他却和黄丹妮闪婚了。林忆莲生于香港，著名天后级女歌手。她15岁加入电台当 DJ， 1985年投身乐坛。1990年代初，其香港音乐事业攀上高峰。1990至1992年度连续3年夺得叱咤乐坛女歌手金奖，在四大天王年代获天后封号，被誉为四大天后之一。粤语歌代表作包括《灰色》《依然》《疯了》等。